我们根据社区的意见，制定了10个领域的愿景目标。这是有史以来第一个 Fairfax County 废菌全面性的策略计划，为我们共同的未来绘制了一条激动人心的道路。我们与废菌政府密切合作，以保持我们现有的生活品质，同时促进所有废菌居民公平地获得相同的机会。文化和娱乐，在未来，每一个人都能知晓并参与优质的艺术、体育、娱乐和丰富的文化活动。经济机会，在未来，每一个人和企业及地方都在经济上蓬勃发展。高效能政府，在未来，每一个人都能信任政府，可以负责地管理资源，响应人民的需求，提供卓越的服务，并公平地对待每一个人。父权和弱势，在未来，所有面临危险困境的居民都能得到父权和支持，以发挥最大潜力，独立地生活。生活环境，在未来，每一个人都能永远持续地生活在健康的环境中。身心健康，在未来，每一个人都能达到最高的健康水准，且幸福快乐。住房和社区，在未来，每一个人都能负担得起安全愉快的社区生活。终身教育，在未来，处于人生各阶段的人都可以利用广泛、互动和便利的学习机会获得成长。行动和交通，在未来，所有人员、企业和货物都可以透过我们精心设计和维护的道路、人行道、步道等交通网络，高效、经济且安全地在郡内外流动。人身安全，在未来，每一个人在家里、学校、工作单位和社区中都能感到安全有保障。请关注我们的进展，并欢迎上网到 fairfaxcounty.gov/strategic plan 分享您的看法和想法。